刘玉柔去年跟格斗选手黄雨仁离婚，7月初大方认爱球星胡凯翔，频频称赞对方是宠妻魔人，完全沉浸在恋爱的喜悦。近日他上节目时透露，离婚后的自己很没自信，说到当失败的时候，你会觉得是人生一个污点。不过胡凯翔最终靠行动感动了他，让他卸下心防，崩溃大哭，透露当自己老实跟对方说："我觉得我是自卑的，再来我不想影响未来跟我交往的另一半，因为他可能会想要家庭。"没想胡凯翔反而安慰他："你不需要担心，当我喜欢上你，我有跟家人聊过，只要你愿意跨出。"那一步，我们都非常喜欢你，因此让刘雨柔再次相信爱情。这段故事感动现场众人呐。